呀，上一期让大家听战吼声分别奥特曼，你们都说太简单了，一下子就听出来了。那么接下来第二期呢，我们就难度升级一下。你能从计时器音效中听出这是哪一位奥特曼吗？哎，听到这儿，那么有很多人就说，哎，这个不就更简单了吗？哎，您先听听看，现在我们点个赞，直接开始。哟，是不是有点难呀？你猜对了几个呢？全部答对的朋友，请在评论区扣个666啊！这一次让我看看到底有多少人答对了。下一次呢，我们挑战一下看胸灯猜奥特曼，欢迎大家来再次挑战哦。